近日，钱塘江上掀起了一股热潮。这场热潮并非普通的潮汐，而是罕见而神秘的蝴蝶潮。这一奇景犹如自然界的魔法师悄然降临，瞬间吸引了无数目光。在杭州的某个角落，一位摄影师捕捉到了这震撼人心的瞬间。两波潮水仿佛是两位优雅的舞者，在江面上缓缓走向对方。他们的步伐如此协调，如此和谐。当他们相遇时，仿佛是一场深情的拥抱，交织在一起，形成了一幅宛如蝴蝶展翅般的画面，又似蜻蜓点水，轻盈而灵动。这种独特的潮水形状被称为交叉潮，在钱塘江上尤为难得。它的形成与钱塘江下游河道的特殊地形密切相关。河道宽浅，江中沙洲林立，当涌潮潮头遇到这些沙洲时，便会被截成两股。绕过沙洲后，它们再次相会，形成了这壮观的交叉潮。而根据两股潮的行进方向不同，交叉潮的形状也会有所变化，有时是十字潮，有时是人字潮，有时是丁字潮。每一种形状都独具特色，令人叹为观止。除此之外，钱塘江还有多种潮景等待着人们的发现，鱼鳞潮、一线潮、回头潮等，每一种都是大自然的杰作，都值得我们去欣赏和品味。而每年的农历7月开始，钱塘江大潮便进入了最佳观赏期，吸引了无数游客前来观赏，成为了社交平台上的热门话题。潮从海上来，与钱塘江在海宁相遇。作为与亚马孙潮、恒河潮并列的世界3大强涌潮，钱江潮是唯一穿城而过的涌潮。外宽内窄，外深内浅，形似喇叭口的杭州湾，处在太平洋潮波东来直冲的地方。起潮时，宽深的湾口一下子吞进大量海水，而收缩变窄变浅的江面，让夺路上涌的潮水受到阻碍，潮头陡立。惊险而壮观的钱塘江潮就这样奔涌而来。大家小心了！